我要向耶和华歌唱，因他用厚恩待我。弟兄姐妹，我们静下心来做个祷告。亲爱的阿爸天父，我们的主，我们感谢你，你的话语如同明灯，照亮我们的脚步。今天我们来到你的面前，求你赦免我们常常像那冷漠的祭司和利未人，看见别人的需要却绕道而过。求你开我们的眼睛，让我们看见身边受伤、灰心与缺乏的人。主啊，求你赐给我们那好撒玛利亚人一样动了慈心的爱，无论对方的背景，不计较代价，用实际的行动去包裹、去扶持、去照顾那有需要的人。求你的圣灵今天在这里充满我们，让我们的聚会不只是听到，更能行道，预备我们的心来敬拜你。愿我们的生命能成为他人眼中的祝福与盼望。祷告，奉我主耶稣的圣名祈求。接下来诗歌敬拜，弟兄姐妹请起立。千古宝藏。弟兄姐妹仍然站立，我们一同用《使徒信经》来宣告我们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因圣灵感孕，由童真女玛利亚所生，在本丢彼拉多手下受难，被钉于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阴间，第三天从死人中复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边，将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我信圣灵，我信圣而公之教会，我信圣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
我信身体复活，我信阿们。荣耀颂。弟兄姐妹，请坐。接下来祈英文，今天的祈文在诗篇106篇1到11节以及45b，诗篇106篇1到11节及45b，由我来起，弟兄姐妹来应。你们要称谢耶和华，求告他的名。要向他唱诗歌颂，要以他的圣名夸耀，要寻求耶和华以他的能力，他仆人亚伯拉罕的后裔，你们要纪念他奇妙的作为和他的奇事。他是耶和华我们的上帝，他纪念他的约直到永远，就是以亚伯拉罕所立的约。他要将这约向雅各定为律例，说：我必将迦南地赐给你。来，我们一起，你们要赞美耶和华。接下来公祷，我们为以下事项来祷告。首先，我们为欧洲国家葡萄牙祷告，愿基督信仰能进入他们的生活文化之中，国家百姓能更认识基督的信仰。也为台湾卫理公会南教区凤山卫理堂五义会牧师，为教会奉献充足，教会同工合一，牧者身心健康来祷告。也为今年即将升学的青年学子祷告，愿主预备合适的学校，帮助学生有美好的学习。也为今天天气进入夏季的祷告，求主使台湾夏季气候风调雨顺，人人注意环境卫生，使疾病瘟疫远离。接着，我们一同以主教导的主导文来祷告，请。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今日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接下来，圣道理，请各位请贺照顶弟兄。经课第一处在创世纪29章15到28节，创世纪29章15到28节，教会旧约圣经28页。拉班对雅各说：“你虽是我的骨肉，岂可白白的服侍我？请告诉我，你要什么为工价？
拉班有2个女儿，大的叫利亚，小的叫拉结。利亚的眼睛没有神气，拉结却生得美貌俊秀。雅各爱拉结，就说：“我愿为你小女儿拉结服侍7年。”拉班说：“我把她给你，胜似给别人，你与我同住吧。”雅各就为拉结服侍了7年。他因为深爱拉结，就看这7天如同几天。雅各对拉班说：“日期已经满了，求你把我的妻子给我，我好与她同房。”拉班就摆设筵席，请齐了那地方的众人。到晚上，拉班将女儿利亚送来给雅各，雅各就与她同房。拉班又将婢女希帕给女儿利亚做使女。到了早晨，雅各一看是利亚，就对拉班说：“你向我做的是什么事呢？我服侍你不是为拉结吗？你为什么欺哄我呢？”拉班说：“大女儿还没有给人，先把小女儿给人。在我们这地方没有这规矩。你为这个满了7日，我就把那个也给你，你再为他服侍我7年。”雅各就如此行，满了利亚的7日，拉班便将女儿拉结给雅各为妻。今课第2处在罗马书8章26到39节。罗马书8章26到39节，教会圣经新约171页。况且我们的软弱有圣灵帮助，我们本不晓得当怎样祷告，只是圣灵亲自用说不出来的叹息为我们祷告。鉴察人心的晓得圣灵的意思，因为圣灵照着上帝的旨意替圣徒祈求。我们晓得万事都互相效力，叫爱上帝的人得益处，就是按他的旨意被召的人。因为他预先所知道的人，就预先定下效法他儿子的模样，使他儿子在许多弟兄中做长子。预先所定下的人，又召他们来；所召的人，又称他们为义；所称为义的人，又叫他们得荣耀。既是这样，还有什么说的呢？上帝若帮助我们，谁能抵挡我们呢？上帝既不爱惜自己的儿子，为我们众人舍了，岂不也把万物和他一同白白的赐给我们吗？谁有控告上帝所拣选的人呢？有上帝称为他们为义了，谁能定他们的罪呢？有基督耶稣已经死了，而且从死里复活，现今在上帝的右边，也替我们祈求。谁能使我们与基督的爱隔绝呢？难道是患难吗？是困苦吗？是逼迫吗？是饥饿吗？是赤身露体吗？是危险吗？是刀剑吗？如经上所记，我们为你的缘故终日被杀，人看我们如将宰的羊。然而靠着爱我们的主，在这一切的事上已经得胜有余了。因为我深信，无论是死是生，是天使，是掌权的，是有能的，是现在的事，是将来的事，是高处的，是低处的，是别的受造之物，都不能叫我们与上帝的爱隔绝。这爱是我们的主基督耶稣里的。以上是神的话。我们谢谢贺兆典弟兄为我们攻读上帝的话语。接下来读经。今天的经文在路加福音10章33到36节。路加福音10章33到36节，在教约圣经新约78页。由我来攻读这段经文。唯有一个撒玛利亚人行路来到那里，看见他就动了慈心，上前用油和酒倒在他的伤处，包裹好了，扶他骑上，制止了牲口，带到店里去照应他。第二天拿出2000银子来，交给店主说：“你且照应他，此外所费用的，我回来必还你。”你想，这3个人哪一个是落在强盗手中的邻舍呢？
以上是上帝话语。接下来献诗，我献上感谢。我们请诗班。
我献上感谢，我们谢谢诗班，我们将荣耀归于我们的上帝。接下来正道动了慈心的服事，我们请真道神学院秦明胜院长为我们正道。这一按了我就自动直接讲了吗 ？OK， 好。上帝所疼爱的教会弟兄姐妹啊，教会的执事啊，教会的牧师啊，大家平安。今天很高兴能够代表真道神学院来你们当中向你们请安可以做重点的事工的分享，也能够在这里讲道这个对我来说是神最大的祝福和最大的恩典真道神学院它不属任何的教派它是一般来讲就是说它是一个non-denomination， 是比较不是属于教派的这个真道神学院，所以呢它就有2个很重要的特殊点，跟其他神学院所没有的这个特殊点第一点就是我们的老师大概来自6到7个教派的老师来汇集在一起来教书专任到兼任大约有20位是来自长老会来自行道会灵粮堂巡礼会还有喜信会，还有浸信宣道会还是有的来自独立教会所以应该老师们的教导让在学校受装备的学生都深深的感受到保罗所说的万事互相效力，叫爱上帝的人都得到益处。我想是真道神学院最能体会这个来自不同的教派的老师的那种信仰的生命的经验都不同但是呢都是为了建造上帝的国度都是要建造上帝的工人那它的另外一个特殊点就是从2019年，因为我是2018年进来的19年到7年，这个6年当中呢毕业的学生我可以分成3个部分。第一个部分就是一毕业，那有1/3大概很多的教派需要比如说像浸信会像巡礼会，那浸信宣道会然后还有一个灵粮堂行道会还有中国布道会，还有喜信会这些等等那我想这都是毕业之后他们去这个教会那另外1/3呢他们到基督教机构比如说到医院到更生团契到家辅中心或是王血红的兴旺爱那个关怀那个老人家这都是我们毕业的学生当然当中也有的是继续做他们的在职的侍奉，比如说我们有一些毕业生他们还没有来到神学院受造就，原本是做早餐店然后他来读书，毕业之后呢他就变成早餐店的老板，也是传道人，他的身份也是传道人也有一个是他也是之前都是民宿的老板然后来真道神学院读书，他的目的很清楚，他不是要到教会，我能够在民宿成为一个传道人，有人来到民宿，他就传福音给他们，所以他还在做在职的一个传道人，是民宿的老板，也是民宿的传道人。我跟他说，希望说过2年他能够安立牧师，就变成是民宿的
牧师哈。所以我想这是真道神学院的1/3，另外1/3呢，他必须要开拓教会，因为没有教会可以服侍哈，所以他们开拓。所以这个6年当中呢，有15个人开拓了10间教会，所以有的是2个人开拓1间，有的1个人1间啦，所以目前就有10间的教会被开拓6年当中，再加之前庄院长的那个时代有7间，所以这个短短的20年呢，就已经有17间教会被开拓起来，是透过真道神学院哦，所以真道神学院它的特殊就是课纲啊，我参考所有在台湾内部的神学院的课纲啊，唯有在真道神学院开了如何开拓教会哦，这个科目是有。那我想这是因为我们的特殊啊，所以这是一个很值得鼓励的哈。那当然开拓教育是非常的辛苦有时候自己要出钱甚至吃饭的话，因为刚开始还没有信徒2个3个，他不可能要叫信徒来奉献哦所以应该第1年都是用自己的手赚的、手努力的来付出，才有可能开拓1间教会哈所以也希望大家能够把真道神学院的特殊呢，能够维持在这个台湾里面让有更多的人能够相信主能够把福音能够传开哈请大家都为这一点来祷告。那我在真道已经是8年了，8年其中4年是我当院长。我发现学校的老师，如果他能够教得好能够他带学生带得好，他们一定是慈心怜悯一定要被启动如果慈心跟怜悯没有被启动很难，即便做了到最后呢成就跟功劳还是属于他自己，成就跟功劳还是属于大众，这就所谓的讨人喜悦所以应该这个慈心跟怜悯一定要被动，一定要被启动这个慈心跟怜悯被启动呢，当然一般人来讲会这样说了是良心发现良心发现他才有慈心会被动这样。可是我想我们知道良心没有错如果没有良心就很难活出一个真正的人但是有很多的良心呢会被权力绑架，会被利益绑架所以我们常常偶尔会听到嘛，你出卖良心了对不对？所以应该是良心很容易被权力跟利益所绑架，所以你说良心要启动慈心跟怜悯还是不容易的。那有的人说因为他有信仰，所以每天查考圣经，每天到教会，每天参加信仰团体。可是如果我们看今天所读的经文祭司也是常常查考圣经利未也是常常查考圣经可是他们的慈心没办法被启动。也许撒玛利亚人比较少看也说不定被犹太的传统的信仰排斥但是呢他怎么可以被启动呢？是不是因为看见？因为如果你没有看见你没办法感动所以很多的人因为看见感动才会被启动可是呢我们看我们的经文第33节，唯有撒玛利亚人看见才动了慈心难道祭司没有看见吗？看见也没有感动利未难道没有看见吗？看见也没有感动所以不一定要看见才感动，还是不行。那究竟这个撒玛利亚人
他为什么可以动了慈心？到底那个原因是什么东西？启动了他的慈心，启动了他的怜悯。如果我们看这个经文，我们所读的经文呢，看不出来。唯一看得出来的呢，就是要回到第9章。第9章有一个非常关键，即便这个撒玛利亚人有没有在场，有没有看见，但是他也会听得到，他也会了解这个消息，他才会产生一个很大的一个动心。这个第9章说了什么呢？说了耶稣要前往耶路撒冷，他就派了2个使徒做超前部署，他想在撒玛利亚停留1天。可是这个2个门徒呢，发现撒玛利亚人不接待耶稣，所以这个门徒呢，替耶稣打抱不平。为什么撒玛利亚人不接待耶稣？他们为什么会产生打抱不平？门徒，因为他们在跟随耶稣这个3年，他们看见有2件事，门徒始终不会忘记。耶稣恩待撒玛利亚人，耶稣赦免撒玛利亚人，尊荣撒玛利亚人，停撒玛利亚人。第一个就是撒玛利亚在水井旁的撒玛利亚妇女，我相信门徒记忆犹新了。这个撒玛利亚人，他违反了拉比的规范，他不是违反了摩西的律法，是违反了拉比的规范。因为拉比在当时基于在父权制度之下，女人很难生存。所以呢，拉比就定了一个规范，女人可以3次结婚了。可是这个耶稣所面对的水井旁的撒玛利亚妇女，她不是3次啊，已经拥有过5个丈夫啊。现在跟她在一起的不是她的丈夫，所以她是违反了拉比。耶稣是拉比啊，他可以一看到他会谴责他才对啊，不跟他说话才对啊。他可以谴责违反拉比的规范，可是耶稣并没有谴责他，耶稣还是爱他，尊荣他，甚至向他要水喝啊。这个门徒记忆犹新啊，那为什么撒玛利亚不接待耶稣呢？第2个门徒的记忆是什么？有10个长大麻风啊，其中有1个撒玛利亚人。耶稣也是特别对这个撒玛利亚人推崇他，把他当做一个可以学习的榜样啊。那个9位被医好没有感谢啊，他们就逃之夭夭，也不回避，也不回顾一下耶稣。只有这个撒玛利亚人回来感谢耶稣，说这个才是跟随者，推崇。把它提升当作犹太人学习的榜样，所以门徒知道这些事情啊。那为什么耶稣想要停留撒玛利亚不接待？所以门徒呢，就不是无中生有，他就根据以利亚所做的，求天上的火来烧灭撒玛利亚人。因为以利亚也是做过这样的事，对那个不知感恩的、忘恩负义的。因为门徒一看到这些撒玛利亚人不知感恩、忘恩负义啊，刚好就拿以利亚所做的。你知道不知感恩的是谁？亚哈谢王啊。结果呢，亚哈谢王生病，不邀请以利亚先知啊。以利亚先知，他曾经为上帝的百姓求天上的雨
降于在长期干旱的犹太的地方嘛？不是也有敬拜巴力的先知吗？巴力自称为下雨的神明，可是巴力的先知求雨，雨都不下，只有以利亚才可以啊。所以呢，犹太人不知感恩啊，特别是亚哈谢王，所以还求巴力神明要求他来医治他，所以以利亚就很生气，不知感恩，忘恩负义，求天上的火来烧灭亚哈谢的属下。亚哈谢很紧张啊，再派50夫长啊，就50个跟随者加百夫长51位啊，我带了很多的礼物啊，这个亚哈谢要求这个以利亚要赦免，以利亚一样啊，还是求天上的火再一次烧灭他们啊。门徒拿这个案例要求耶稣，同样你照以利亚所做的来烧灭撒玛利亚人。我们知道在第9章有一个很特殊的现象事件，也就在9章28到32、33节，耶稣山上变相出现谁？摩西跟以利亚。所以可见以利亚很挺耶稣啊，很支持耶稣啊，但是在审判撒玛利亚人的这个事件上，他不照以利亚，所以他就谴责门徒：我来不是要烧灭人的性命，我是来拯救。所以耶稣宁可违反最支持他的以利亚，他不照以利亚的做法，不给以利亚面子，把不知感恩、忘恩负义的把从吩咐火走天上来消灭。耶稣没有做，所以撒玛利亚人一定在瞬间的感觉是什么？啊，幸好不是以利亚，如果以利亚，我们早就被消灭了。还好是耶稣啊，赦免我们不知感恩、忘恩负义的人，还拯救我们。所以这种的经验呢，似乎跟保罗的经验一样啊。现在活的不再是我，乃是耶稣基督在我的生命里啊。所以这样的人呢，才有可能动了慈心啦，要回馈耶稣的赦免，要回馈耶稣的救恩啊，才有可能动了最深的慈心来服侍人啊。各位兄弟姐妹，其实我们每个人都有经历到上帝的赦免跟救恩在我们的生命，大大小小都有啊，我也有过啊，是不是？我们在生病的时候，最痛苦的时候，我们求上帝帮助我们啊，我们迫切的祷告啊，还有很多的信徒为我们祷告啊，我们好了啊，应该瞬间我们会感受到，哦，现在我活的是神给我的，都有过。但是呢，怎么回应才是重点呢？有的人呢，回应是回应到同温层，回应到自己的教会，回应到比较安全的地方。可是来注意看一下这个撒玛利亚人，他怎么回应？没有回应在部落，没有回应在撒玛利亚社区，他把这种对神的爱赦免，要回应，要服侍人，回应在最危险的地方，耶利哥的路上，不是回应在同温层，在安全的地方，熟悉的面孔的地方啊，是被强盗剥夺打个半死的人，认不出他的身份。他把这样的一种动了慈心的回应的服事，放在不清楚的这个身份的身上，不再清楚熟悉的面孔，
很安全的地方。有人称耶利哥的路是血路啊，流血的血路啊，因为常常有强盗出没，要在那边出没，抢夺人家，把人家打个半死，那是非常危险的地方啊。这个撒玛利亚人让我感动，他的回应不是留在撒玛利亚人，不是留在同自己的族人的身上，并不是留在他同温层的一个地方，他放在最危险的地方。他做了什么？他的服事是什么？我在这里提出3点与大家分享。第一呢，他突破了3人行。这3人行呢，并没有什么规定，是他们的宗教信仰在不知不觉中形成的规范。这个规范3人行是什么？第一个是祭司，第二个是利未，第3个是犹太人。这个长期以来呢，耶利哥的路上有祭司就有利未，有利未就是犹太人。为什么会组成3人行呢？是为了安全，保护他们3个人的生命，祭司、利未跟犹太人。犹太人要保护利未，利未要保护祭司。这个路程呢，如果1个礼拜大概有将近350个左右的祭司要走这条路哦，1个礼拜当中哦，有35个祭司，350个祭司，大概也有350个利未，也有350个犹太人，1个礼拜当中要经过这条路。我们知道，在耶路撒冷的圣殿，总共约有按照历史的研究的学者，约有12000个祭司哦，分成24班啊，因为他们有24班，每一班大概500位，所以24班大概就12000哦。所以呢，他们呢上班的时间，上半年1个礼拜，下半年1个礼拜啦。为什么耶利哥会有350左右呢？因为留在耶路撒冷的不多，他们多数要到耶利哥，因为耶利哥气候好，草原比较多嘛，靠近约旦河嘛，所以那个树荫也比较多嘛，比较好生活。你在耶利哥，在那个耶路撒冷是很热而且是比较没有什么树比较不好住所以大祭司都会到耶利哥。所以呢，他们3人行是一定有的。所以呢，主要就是互相保护。3人行以外，他们都不顾了。长期以来啦，你从哪里看得出来？长期以来呢？因为他说看见这个字呢是分词，英文是加 ing， 它是不断的，在希腊文的意思是不断的看见，不断的看见啦，不是只有那一天的被打伤的看见，是很多次，所以不断的看见他们有没有去关心这些受伤的人？不会，只顾自己的安危。他不顾3人行以外的安危，怎么去被打伤打个半死他都不顾，只顾他们3个人的安身立命这是宗教信仰吗？耶稣看了，这才是真正的宗教信仰吗？不顾外面的生死，不顾外面的痛苦，只顾他们3个人的安危吗？所以耶稣呢，就改变了，就把撒玛利亚人插入在第3位，要改变这个3人行的生命，没有什么见证，没有办法影响别人，不会因为他们3人行会相信上帝，
他们自私自利，只顾他们3个人，不顾别人。所以呢，这个撒玛利亚人就插入，突破3人行。3人行才有改变啊！至少撒玛利亚人插入在第3位，3人行的生命就开始照顾了3人以外的生命的生死啊！其实一个教会、信仰团体，这种3人行只是一个象征的意涵。可能在教会呢，也许是执事会，在神学院可能是教授会，可能在长老会，可能是长老所组成的小会。所以这种形成的一个会呢，长期来很容易就会变成同温层，不会有别的意见，不会有不同的想法跟做法，都是这样，始终不变。始终不变的想法跟行为，就没有办法有新的事工产生，就很难了，非常困难。正道神学院按照秘书告诉我，庄院长原本在2020就要把正道神学院要关门，这是秘书告诉我的。因为我2018年去的时候呢，学生就剩下16个，已经没有办法生存，很难了。16个学生的注册费很难，如果又不是教派，很难。所以秘书告诉我，原来是2020，但是呢，我2018年进来。当然我要感谢庄院长，他可以容纳我。当然刚开始的时候呢，他没有办法，他受不了。我要做一个突破的工作，庄院长会打电话给秘书，叫秦教授慢一点，不要太快，慢慢来。所以就变成秘书是刹车，但是也不能完全停止啊。所以我就开始慢慢的改变，慢慢的改变啊。他们有3人行啊，长久以来为什么会越来越少，越来越关闭？3人行啊。我进来原本16年，因为改变制度，改变一些做法，所以短短的2年，学生就变成52位啊，从16位就变成52位啊。那招生呢？我们今年的招生超过40位，应该47位。毕业有21位，进来要47位，所以我想应该是有很多的，所以我要跟大家讲，动了慈心的人绝对不会破坏，不会破坏3人行的目标，不会破坏上帝的事工。即便他是新的进来，他不会把一个信仰团体会把它搞乱，不会的，因为它是有来自上帝的慈心，要让这个信仰团体能够复兴啊，不可能啊。所以我想在这里，耶稣为什么那么感动，把这个撒玛利亚放在路加福音，进入神的话语，是因为他符合耶稣来到世界，就是动了慈心，才有可能要把神的工作把它兴旺起来嘛。我想这是至少这个撒玛利亚人他突破了3人行啊。他第二个服事到底是什么？他第二个服事叫做扩大，不只是突破而已，要扩大，更扩大。他扩大什么事工呢？扩大建立和好的关系，把它扩大。我们知道，
这个传统的犹太人，难道没有和好的关系吗？有，他们是善于建立人与上帝的和好关系哦，他们是善于哦，因为圣殿就是一个最具有代表性，建立上帝跟人的和好关系啊。你看，他们常常讲啊，如果你们得罪了上帝，违反了上帝的规范，违反是不是破坏和好关系？当然破坏啊！你违反了上帝，得罪了人啊，当然都是关系都被破坏掉嘛。可是要建立和好是什么？就到圣殿献祭，然后呢，大祭司就公告罪得赦免，人与上帝的关系又重新和好嘛。所以犹太人是善于建立合一的关系啊。可是撒玛利亚人在这里，为什么耶稣那么推崇撒玛利亚人？他要扩大和好关系，其中扩大和好关系的元素有2个，这2个元素没有就不能献祭。我再说一次哦，如果这个2个元素不在献祭里面，献祭无法献祭了。是什么？酒跟油。如果酒跟油不洒在祭物，你燃烧不起来嘛。当然酒精啊，油啊，你撒在那个祭物就会燃烧啊。这个2个元素没有就不行。所以可见呢，建立上帝跟人的关系和好，在献祭的制度的过程里面，不能缺乏的就是酒跟油。那我问你，撒玛利亚人的酒跟油倒在哪里？不是倒在圣殿的祭物，倒在受伤的人的身上。按照传统，利未一定有他的酒跟油在他的身上，因为他是跟随祭司嘛，所以专门在把这个酒跟油倒在祭物上，就是利未啊。因为祭司要献祭啊，所以那个利未一定有酒跟油。可是他的酒跟油为什么不倒在受伤的人的身上？因为他认为这个酒跟油是圣殿的专利，不能倒在马路上，不能倒在受伤的人的身上，只能倒在祭物的身上。酒跟油是一个神圣的东西，只能在神圣的圣殿才可以使用，在危险的地方、肮脏的地方、流血的地方，酒跟油不能倒啊。所以就变成形成有一个所谓的圣殿的专利。可是别忘记喽，这个撒玛利亚人呢，他要扩大和好，不是就对上帝和好，对人和好。他把这个酒跟油倒在这个受伤的人的身上，要建立呢人与人的和好关系啊。如果按照学者的研究公认受伤的人是犹太人，哇，更不得了呢。一个撒玛利亚人如果没有动了慈心啊，没有站在现在活的不再是我，乃是基督，撒玛利亚人很难服侍犹太人啊。如果你看那个历史，长期以来犹太人欺负撒玛利亚人，所以很多撒玛利亚人看到犹太人受伤在马路上，他不见得会救他啊，他一定会站在公义的立场。现在上帝替我打抱不平，神透过这个强盗来修理你，这是上帝的公义啊，他怎么会动了慈心呢？我们将心比心啊，如果有人常常欺负你，有一天你在路上看到他受伤，你会救他吗？搞不好你会说活该了，所以叫你常常欺负我。神替我伸冤了，让你受伤啊。人一定会这样嘛？可是
一个动了慈心，已经认为他的生命活着已经不是他，是耶稣在他里面，他可以建立和好的关系啊。他把这个油跟酒不放在圣殿，立刻倒在受伤他最恨的人的身上，因为动了慈心，是来自耶稣的赦免跟拯救，他才可以建立和好的关系呢。其实教会呢，久久也会形成所谓的教会的专利。那到底教会的专利是什么？有的教会都不太一样，但是我是来自长老教会的牧师。好，那长老教会很容易把牧师教会就把牧师当作专利。这个专利哦，专利是什么呢？我们的牧师不能到别的教派讲道，我们的牧师不能到别的教派受洗，我们的牧师不能，那是属于我们的专利，这样绝对不能到别的教派去讲道，绝对不能到别的教派举行圣餐，不行，它是我们长老会的，我们的专利，这样。耶稣会这样看吗？耶稣会站在教派来看吗？不会吧。国度的人才要共享啊，这就是所谓的各教派的牧师能够万事互相效力，不是多美吗？教会有时候会把奉献，我会把它当作专利，因为应该是前年吧，前年有一个牧师说秦院长要不要到我的教会来募款，这样来做事工报告来募款，我去了。我去了以后呢，那我很感谢他然后在讲道里面也感谢教会能够接纳真道神学院到长老教会来讲道后来呢，这个教会没有把奉献寄到真道当然我们等了1个月2个月都没有，那我就打电话给这个牧师怎么样牧师你们的奉献还没有寄吗？这样他在电话里面哭牧师对不起院长对不起，这样，因为我们在奉献要讨论要把这个奉献给真道，其中有一个长老他不准，说我们的奉献就是要奉献给义山神学院奉献给台南神学院奉献给台湾神学院是我们长老教会的神学院怎么可以奉献给不属我们长老会的神学院呢？专利奉献有时候不知不觉会变成一个专利。去年也有一个教会打电话给我，他说老师，因为他毕竟有来读过真道，他是长老会，但是有读真道神学院然后他就说来老师要不要来我们教会奉献这样他先说那个数目字他说我们已经开会了，要4万块，这样4万块，那我就很高兴，我就去了。来1个礼拜2个礼拜，怎么这个奉献还没有送过来？第3个礼拜呢，他主动奉献，他主动打电话给我，他说秦院长，很抱歉，我话说得太快了，说4万。那因为我们开会的时候呢，其中有一个长老讲，这4万块是要给长老会的神学院，可是因为你读过真道，所以折半2万块这样就变成折半了嘛，对不对？
因为已经不属长老会就责办，因为他毕竟来读过我们真道神学院的博士班嘛，是不是？所以我想这个教会也会形成这是属于我们的，所以很难做共享。可是呢，撒玛利亚人他不认为他的酒跟油是属于圣殿的专利，建立和好的关系。他把这个呢放在受伤的人，建立和好的关系啊。所以这个耶稣在他的服事是扩大，不只是突破而已，要扩大这种建立合一的关系嘛。第三个，他的服事是什么？他被耶稣的赦免跟救恩动了慈心之后，他第三个服事是什么？他更新灵舍爱的定义。灵舍爱到底是什么？犹太人有没有灵舍爱？有。犹太人的灵舍爱是什么？不像我们台湾人吧，我们的灵舍爱应该是地点吧，地点因为灵舍就是厝边嘛，你的厝边不可能在台中啊，你的厝边是在隔壁啊，是我们用地点来定义厝边啦，厝边的听犹太人不是，犹太人的那个灵舍爱是什么？遵守摩西的律法，遵守摩西的律法就是我的灵舍，不遵守就不是我的灵舍哦。所以如果是我们现在是犹太人哦，有一个遵守摩西的律法住在台东，那是你的灵舍；在高雄的没有遵守摩西的律法，那不是你的灵舍。这个是犹太人的定义啦，是遵守不遵守，遵守就是灵舍爱。各位兄弟姐妹，我们是不是也慢慢陷入犹太人的那种定义？我们是基督徒，我们本来就是台湾人，但是我们没有在按照文化传统的灵舍的定义，也许我们用教会的观念来做定义，认真来礼拜的，认真奉献的，认真参加聚会的，就是我的灵舍。不常来的，一年来1-2次的，我那种动了慈心比较不会，那不是我的灵舍了。是不是也是这样？我们也是慢慢的进入在犹太人的那种定义，遵守教育的规范，遵守礼拜奉献，那才是我的灵舍。不遵守的呢，比较不是我的灵舍，是这样吗？撒玛利亚人他要更新，他更新什么？是谁最急迫需要被帮助的？那个是灵舍。因为耶稣讲谁落在强盗手中的灵舍，因为他已经被强盗打个半死，他是最急迫需要被帮助的。最急迫需要被帮助的，那就是灵舍他把它更新了。各位兄弟姐妹，也许最急迫需要被帮助的不是在我们当中也许是在原住民的地区也许在别的族群当中是最急需被帮助的，那是我们的灵舍当然我大胆的假设，在17所神学院在台湾，17所我把它当作17所是被亚洲神学协会承认跟东南亚神学协会承认的神学院，因为在内政部登记的神学院总共有43间我台湾很多神学院在内政部有43间可是被东南亚跟亚洲神学协会承认的只有17间而已。那在这个17间当中，我这样观察许久，最急迫需要被帮助的神学院应该是真道神学院。我们今年的预算，去年的预算，我们今年在执行。
是1210万。那么教会去年奉献给我们真道只有149万而已，我们有1200万的预算，所以如果从这样的预算来看的话呢，其实我们真道神学院是最急迫需要被帮助的神学院。愿神祝福我们每个人愿神的感动在我们当中不断的产生效用，让我们能够激励良心慈心跟怜悯能够被启动不仅仅让我们的教会能够扩展那我们的卫理公会的教会能够扩展。因为我刚刚之前我跟牧师讲过，其实我跟卫理公会的教会是有渊源的。我至少在卫理公会有3年的时间在牧会，虽然我是神学生不过那时候因为我是13神学院毕业，我已经是传道师然后到台南神学院进修，所以我第1年在安平的那个卫理公会，第2年我在嘉义，第3年我在台中，所以我还是有跟卫理公会有一些感情存在这个难以磨灭的当然我希望卫理公会的教育能够成长，开拓教会发展我想借着这个讲道呢，让我们真的要只有动了慈心才有可能。那个服事不只是一个突破而已，还有扩大，还有更新，这样上帝国就在我们当中。我们低头祷告，天父上帝，感谢你透过今天的经文，虽然我们很熟悉的经文，但是我相信主，你在每一个时代透过同样的圣经，你都会启示我们，启发我们新的意象，新的教导求主神来保守我们，让我们借着今早上主你所给我们的亮光，我们产生动力，让我们把我们的回应的动力呢，不停留在我们的熟悉的面孔、安全的地方，让我们走出一步，到比较不熟的人、比较不安全的地方，把我们的服事在那边彰显，让他们能够看得见上帝你的国度观是不断的突破、不断的扩大、不断的更新的国度观真的感谢，奉主耶稣的名祷告，阿们。我们谢谢请明正院长为我们传讲神的话语。唯有耶稣基督的爱住在我们里面，才是开启动了慈心服事的钥匙。回应诗歌，弟兄姐妹请起立。我爱我主国度。
兄姐妹请坐。我来做个奉献祷告，请司献的同工到台前来。万有的主，万物都从你而来，我们所有一切都是你所赏赐的。我们把从你而得的献上些许的金钱，作为荣光堂的事工使用，愿主悦纳。祷告奉我主耶稣的圣名祈求。弟兄姐妹请坐。请问有没有新朋友？你好，那我们来唱诗，我们成为一家人，我们来唱2遍。第2遍的时候，大家彼此拱手问安。我们成为一家人。教会事工报告。
很欢迎第一次来本南参加主崇拜的弟兄姐妹，愿上帝赐福，与赐欢迎，永远欢迎。那本周主日为真道神学主日，我们再次感谢秦明胜院长为我们传讲，谢谢院长。感谢上帝，7月25及26周，昨天跟今天，教会暑期儿童夏令营暨青少年 AI 营本周主日结业，请为夏令营筹备事工顺利完成来感恩，并继续为教会儿童及青少年事工关心来代祷。那下周主日为8月份的圣餐主日，请弟兄姐妹们预备心来参加。那8月2号星期天，第2次福音桥传福音训练上课，欢迎弟兄姐妹报名参加。报名请洽李建营执事或者林继博老师。那总会牧职退休会将在8月3号到5号在金门举办，我们陈伟文牧师及萧玉华师母将前往参加，请为牧者往返平安来祷告。那暑假期间，每个礼拜六上午9点半到11点半将开台语读经班，内容是旧约路德记和新约雅各书，欢迎弟兄姐妹来报名参加。报名请洽我们陈伟文陈牧师。然后卫理公会全国姐妹会夏令营，地点在云林三好国际酒店，活动日期在115年8月7号以及8号，就是星期五跟星期六2天，请为参加的姐妹及同工往返平安来祷告。卫理公会宣教活动南区场8月22号，就是星期六，地点在我们高雄荣光堂。透过互动体验、宣教士见证分享，以及宣教闯关活动，一起看见上帝在世界各地的工作。报名费是每个人200块，含午餐。教会相关部门鼓励参加，凡是本堂的会友，报名费由部门经费来支出。新一季的卫理神学院推广课程，喜迎哀歌苦难神学探索，授课老师是刘清浅老师，日期是9月11号起，每周星期五晚上7点到9点，地点就在我们荣光堂。有关的相关课程，请参阅布告栏。为教会复兴守望，邀请弟兄姐妹实体参加每个礼拜四晚间7点半的查经祷告会，请为教会的各项的事工来关心来祷告。7月份的指示会议记录以及6月份的收支表已张贴在公布栏上，请弟兄姐妹关心。总会建堂消息，请弟兄姐妹同心为总会的宣教大楼所需的建造款项来祷告，求主赐下充沛的资源合其使用，并让有感动的弟兄姐妹持续为总会的宣教事工来奉献。奉献请注明为总会建堂奉献。以上报告，牧师有没有要补充的？弟兄姐妹，牧师这边做一些补充哈。那我们各位可能会觉得，我们好像今天比较空哈。其实我们有很多的同工，现在都在6楼在服侍这些孩子们。跟大家报告一下，就是我们这一次的夏令营，总共将近50个孩子、年轻人在我们当中哈。所以我们学员跟老师都在楼上。等一下我还要赶去为他们祝祷。请弟兄姐妹为我们的孩子们祷告，求上帝带领，让我们的这些的年轻孩子们，他们都可以有意愿能够留在我们的教会里面让我们的年轻人，让我们教会可以有更多的年轻孩子们在我们的当中。好，刚刚我们的这个秦院长也特别有报告他曾经在这个卫理公会来做这些的实习，他曾经神学生的时候在卫理公会来做实习。他的老师就是以前在那个台南神学院的
的林树鼎牧师跟卢淑田牧师啊，都是我们过去的卫理会的老牧师。那也请大家为真道神学院祷告。那特别我们的刘清乾老师现在也是我们的真道神学院的老师啊。那我们也为这样的事情来祷告，求上帝带领啊，让我们的神学教育可以更多在教会里面，让我们更多对上帝的话有认识啊。特别为今年我们的教会的一个方向跟目标，我们的一个年度的一个目标，我们期待我们能够研读圣经，活出真道。那求主带领，让我们能够除了读经，我们也能够在生活上能够来见证上帝。愿上帝来带领啊！以上谢谢。实体消息方面，请弟兄姐妹执行参阅周报。弟兄姐妹，请起立。3、1，送。请牧师祝福。弟兄姐妹，我们一起来领受祝福。慈悲爱我们的天父，感谢你，愿你将得救的人天天加添在你教会的当中，使我们更多得恩典，得蒙祝福，让这个世代的人因着我们蒙福，也让我们这一群年轻的世代，他们得着未来的这些的属你的百姓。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与交通，常与我们众人同在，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们。阿们。颂。弟兄姐妹，请坐。订阅。我们来祷告。有病痛、忧伤的，请到台前来，牧师要为你们